应该是有过早的性行为，下体里没有发现有精液。这个女娃死亡时间大概有46小时，准确的讲，应该是前天下午的4点半到6点之间。关于这个医学术语你们不要管，简单的一句话，这个女娃是淹死的。听到这话，队员立马露出难以置信的表情，队长立马掀起死者的盖布，露出脖颈处的勒痕，质问法医这个伤痕怎么解释。法医告诉队长说，这个不是致命的原因，他的肺部有大量的湖水，这就说明他是吸入大量的水窒息而亡的。如果是死了以后扔进去的，他的肺里不会有那么多的水，也就是说，死者在生前有过激烈的斗争，但是还没有完全死亡，很可能就是短暂性的昏迷，而真正的死因是溺水。接着，警方通过电视将认尸消息播了出去，很快就收到了反馈电话，知情人称死者与自己在